又到了年底，岁月的年轮又多了痕迹，不停的奔波，已40来岁，却还是活得如此狼狈。看一下里面的火怎么样了啊？哇，里面的火还很旺。这个红薯不能放在实心里面烧，我把红薯拿到上面来看怎么样？拿到这个上面看一下啊。哇，放在这个上头，不行，搞坏了，把我皮都搞破了，放在这个边上，把这个关起来，把这个门也关起来，让它在里面保温。柴火再加一根吧，加一根，然后，哎呀。加一根，哎，进不去了，算了，就这样。我的红薯还有4个，我怎么这么喜欢吃烤红薯啊？这个红薯在当地他们村民手上买的，2块钱1斤，我买了好多，被我吃的差不多了。这个大包菜也是在他们村民手上买的。这个没有去菜市场买。这个水还有一壶，这个还有一大2/3还有多，到这里这个水，哎，到这里了，到这里还很多啊。旅行路上到处都是柴火，只需要这2样就够了，就可以生存了。配一个这样取暖炉，走遍天下，绝对饿不着。哎呀，发现了一个事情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多朋友喜欢穷游。穷游有什么好？旅游有什么好？也就是看看每个地方的一些风景啊，其实都差不多。在外头飘啊飘，累得要死，很多的不方便。我看到很多朋友都想出来，还有很多朋友说生意不好做啊，打工也不好打呀，动不动老板降单价呀，做得好好的老板就降单价，做得好好的就生意不好，做得好好的就反正各种不顺。看到别人这样子出来旅游，就想出来，真的。你们只是看到表面看起来很好，很多艰苦，很多辛酸，你们是看不到的，都没有拍出来，很不容易，钱也不好赚。其实你这样子消费很大，开车的油钱，生活费你就靠自己去控制，油钱是吧？每天荤餐露宿，太多不方便，很容易把身体搞坏。再加上收益越来越少，很难维持啊。朋友们不要冲动，真的不要冲动。出来做这一行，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选择做这一行，稀里糊涂的就进来了，感觉前面的路啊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走，弯弯曲曲，看不到尽头。唉，打工几十年了，还是一个样。想这样子弄一弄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好的改变，感觉也差不多。不知道该怎么去选择。不过每次在这个火炉旁边，就感觉到特别的温暖，很多的辛酸在炉子旁边就会忘记掉。我把红薯拿出来了，
这一次烤得很好吧，没有什么糊掉吧。这个是被我那个钳子把它夹烂了，但这个软了，你看一按就塌下去了，很软。这边很软，好像这边硬一点，这边让它烧一下，这边很软，这边很软，哇，软绵绵的，啊，不知道这个手为什么起皮，这个上面。刚才有一位大叔过去了，不知道过去干嘛，拿个袋子。我过去那边没有看到什么有东西嘛，那边铁网都围起来的，都锁起来的。他去那边有什么事啊？哦，那里是他的菜园，估计。我以为他上那边去干嘛了。哇，这红薯熟透了，朋友们，熟透了。哇塞，开始烫起来了。好烫啊！哦，好吃啊！我去，好甜，这个熟透了，透心了，里面都成了粉了。这个是那种像那个南瓜一样的，里面的心是南瓜一样的，黄黄的，特别好吃的。那种白色的不好吃。那红薯那个心，如果是那个肉啊，如果是紫色的或者是黄色的，烤起来特别甜。哇塞！坐在炉子旁边吃东西，相当的美味啊，又暖和又香。红薯被我吃得干干净净，多吃红薯好。哇，什么东西飘过来了？多吃红薯好，红薯的功效有很多。通便，就是把肠道让它扭动，通便，然后养颜，有助于那种软化血管，还降压、降高血压、降压。呀，一手的黑的，红薯的功效很好啊，很多啊，要经常吃。看看这个火还有多少？这个火还有这么多呀！这个火烧完就离开这里吧，要出发了。好脏啊！全是脏的。脱皮，我这个上面老是脱皮。走一走。走过了四季，又到了年底，岁月的年轮又多了痕迹，不停的奔波，已40来岁，却还是活得如此狼狈。生活的对错却无处说理，现实的社会让我觉得好累。现在的物价比SARS都贵，逾期的房贷让我心力交瘁。
兄弟呀，快努力！没钱的人总被看不起，不要说亲戚有多大能力，他不帮你又能咋地？兄弟呀，靠自己，用双手去创造奇迹，不要再提起以前多牛逼，毕竟那些事都已过去，加倍努力。物价比啥子都贵，逾期的房贷让我心力交瘁。兄弟呀，快努力！没钱的人总被看不起，不要说亲戚有多大能力，他不帮你又能咋地？过了四季，又到了雨季，岁月的泪过了痕迹，不停的奔波，已4400岁，牵着的手觉得好累。这个火放哪里啊？我得接点水，把剩余的那个火啊，把它浇了，不然的话不安全。走，这个火要把它浇掉，不然的话不安全了，朋友们。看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好多灰飘上来了，嘿，我要站在下风，不能站在上风。哎，一点也不能让它有隐患。好了，这下就安全了。朋友们，我要离开这里了，这里确保安全，这里被我收拾的，对吧？确保这个地方安全，我再离开，不然的话说不清楚。走了，朋友们，出发了。哎呀，哦。